足佳国，安博是您值得托付的房屋贷款专家。安博金融全新地标 South Yards 即将震撼登陆北 Burnaby， 家房樓花快線778-628-6608。大溫快捷租新車，首選 J&A 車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10月27日，欢迎收看第2期的港闻播报，我是 Jennifer。雨季强势来袭，最近这一周，温哥华一直是阴雨连绵，好天气消失无踪。这一入秋冬季节，各种强风大雨赶上趟来，双大气河流正在袭击南海岸。根据加拿大环境部的最新特殊天气声明，就在今天，大温地区将会迎来强风加大雨，随着冷风逼近，雨势会越来越大，降雨量达到70毫米。此次受到天气系统影响而迎来降雨的地区，包括西温和北温所在的北岸地区以及豪湾。较高地势地区降雨量会更大，但预计会在晚上开始逐渐减弱。除了大雨，大温地区还会刮起强度达时速50公里的东南风，强风警报生效范围遍及全省大部分地区，风速可达到80公里每小时。温哥华、本拿比、新西敏、素里、兰利、列治文、三角洲、北温和西温、中部海岸、温哥华岛东部、内陆地区等等全部都会受到影响。未近乔治亚海峡地区风速可达70公里。环境部警告，大雨会使路面形成积水，驾驶能见度减低，强有力的天气系统会把路边的树枝刮掉，造成停电等其他基础设备损坏。省河流预报中心已针对北岸低洼地区发出轻微洪灾警报。由于此次降雨，当地河流水位预计在今天上升，建议所有附近居民远离湍急河流和岸边。BC 省电力公司昨天下午就发布了通知，所有人要为突然断电做好准备。果不其然，截至今天上午9点，整个 BC 省就已经有数千人被迫停电，陷入黑暗一片。强风还将持续到今天下午，预计还会有更多地区断电。BC Hydro 发言人李德表示，今年秋冬的天气会跟2015-2016年相似，迎来许多风暴。气象学家今年预测会有出现多次大风。BC 紧急应变部门提醒所有民众，需要为强风及大雨做好准备。未来这一周直到10月31日，预计本地还会出现气候性风暴及大量降雨。每年这个时候 BC 都会出现气候性风暴，大气河流也十分常见。所谓的大气河流其实就是强烈雨带， BC 每年都会遇到，大多在秋冬季出现。这一次双大气河流来袭，预计将在24小时内带来50到100毫米的降雨量，暂时没有洪灾风险。2021年秋天洪灾就是因为大气河流在短短2天之内带来了277.5毫米的降雨，霍普小镇被大量积水淹没。遭遇过历史性洪灾的 BC 今年已经做好了准备，省府备好了400万个沙包，会在有需要的时候第一时间发放给民众。现在我们正在经历第一场大气河流，到了周日还有可能出现一场严重风暴。BC 电力公司呼吁全省居民，尤其是居住在南海岸的人，做好随时停电的准备，家中配一个应急工具包，其中包括可使用72小时的用品。此外，他们也呼吁民众，如果在路上看到被大风刮倒树木损坏的电力线，保持至少10米的距离，并立即拨打911报告。环境局透露，此次特殊天气声明从即日起生效，一直到万圣节。近日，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更新天气预测报告，指出2022年冬天拉尼娜现象出现的可能性为 75%， 且要到明年2月份才会恢复正常。通常而言，拉尼娜现象对 BC 本地的影响会在秋末冬初出现，带来比往年更加寒冷的冬天，山上降雪也会更多。有一说一，哈里梅根两口子还是非常有商业头脑的，很会赚钱。想当初两人一同宣布脱离王室的时候，曾经放出过豪言壮语，称要建立自己的商业帝国，要过自给自足的生活，要靠自己的能力在社会上打拼。两口子在这条路上也还是挺努力的，和 Netflix 合作拍纪录片，参加访谈节目。但是无论干什么，夫妇俩讨论的话题，或者说大众期盼他们讨论的话题，好像道路还是和王室脱不了关系。就在这2天，梅根又想出一个赚钱的狠招，把自己的时间明码标价，
如果你有意愿，只需要花费$5000或4500英镑，按照现在的汇率还不到4万人民币，就可以和这位英国王室的前苏塞萨斯公爵夫人在豪华餐厅里共度一个美好的晚上。根据英国当地媒体最新报道，现在人们只需要花费4500英镑，就可以参加一个在美国中西部的举办的一个豪华慈善活动。这个活动是由美国印第安纳州中部妇女基金会举办的，举办日期是今年的11月29日。据报道，这场名为“女人的力量”与苏塞克斯公爵夫人梅根共度晚宴的活动，将为美国印第安纳州中部的女孩和妇女筹款。在官方网站上，该妇女基金会表示，本基金会很荣幸地欢迎英国王室的苏塞克斯公爵夫人梅根来到印第安纳波利斯。公爵夫人是一位母亲、女权主义者和人权捍卫者。我们知道，苏塞克斯公爵夫人梅根也一样。我们很荣幸，她将在这个特别的夜晚与我们一起庆祝我们的共同事业，维护妇女的力量，保护妇女的权益。有消息显示，在此次慈善活动的晚宴中，一张10人圆桌的座位起售价为$5000，约4420英镑。而据相关媒体报道，每个购买座位的人将得到价值$2500的食物，并且获得与梅根共进晚餐，共度一个美好晚上的难得机会。虽然目前的信息显示这是一个公益活动，赚的钱都是用在慈善事业上，但谁又敢保证梅根真的没有从中得到属于自己的一份报酬呢？据英国《每日邮报》与《太阳报》当地时间10月27日头版头条消息，苏塞克斯公爵哈里王子的回忆录将于1月10日正式上市发行，其标题为备用 Spare， 致敬哈里一出生就作为王位直系继承人弟弟的备胎身份。出版商企鹅兰登书屋表示，哈里以原始而坚定的诚实讲述了他的人生故事。王子已为此书拿到$2000万的预付款，并将向他自己创办的慈善机构捐款$150万。每日邮报评价该书信息的揭晓在当天轰动一时。这本回忆录的英文版为416页，将于1月10日上市，售价为28英镑，电子书售价13.99英镑。音频是由哈里王子亲自朗读的，售价20英镑 ，CD 售价为25英镑。备用在英国、爱尔兰、澳大利亚、新西兰、印度、南非和加拿大发行英文版。此外，还将被翻译为15种语言，包括意大利语、西班牙语、德语，也包括中文。哈里回忆录挑衅备胎身份已拿1.45亿备用一书的封面显示，哈里穿着棕色 T 恤，脖子上有一条黑色细绳项链。他严肃地望向镜头，目光深邃又缺乏活力。出版社的声明中将哈里称为丈夫、父亲、人道主义者、退伍军人、心理健康倡导者与环保主义者。他与家人和3只狗居住在加利福尼亚州圣巴巴拉。新闻稿中还提到，备用将把读者带到20世纪最令人难忘的画面之一。2名小男孩、2位王子走在母亲棺椁之后，全世界在悲伤与恐惧中注视着。当威尔士王妃戴安娜安息时，数十亿人想知道王子们的想法与感受。现在，哈里将以原始而坚定不移的诚实讲述他的故事。众所周知 ，Costco 出售的商品向来都以便宜又大碗著称，再加上官网偶尔还会上新些大牌爆款护肤品，价格也比其他地方优惠很多，这也让 Costco 成为日常囤护肤品的好地方。不过，近日却有消息传出 ，Costco 出售的娇韵诗双萃精华疑似为假货，现在正在发布大规模退款通知。有华人网友在社交媒体上爆料称，自己突然收到了一封来自 Costco 的自动退款邮件，称其几个月前购买的双萃精华是假货。通知中写道：“我们的记录显示，你于2022年在 Costco 购买过1瓶或更多的娇韵诗双萃焕活精华液，产品编码为994432。”近日 ，Costco 注意到有些双萃精华产品并非娇韵诗直接供货，在这期间售出的产品可能是伪造的。Costco 表示，目前已经对2022年售出的双萃精华进行了自动退款，这笔钱将直接退回到信用卡上。这款疑似假货的双萃精华主要在美国出售，原价为$79.99，税后$86.59。同款产品在斯夫兰的售价为$130。对比之下，确实便宜了很多。目前，加拿大消费者尚未接到相关退款和召回的通知。
不过，作为大家非常信赖的品牌 ，Costco 此次疑似出售假货的消息一出，华人网友们瞬间不淡定了。有华人妹子表示，自己用了 Costco 买的双萃精华后，皮肤发红、脱皮、刺痛，还长小丘疹。天哪，我之前买的一直觉得就是假的，质地味道完全不同。我买了只用了4、5次，每次用完都长痘。之前用了一半觉得很油，味道也不对，就停下来了。他家的双萃一直有问题，前几年买过一次也是有问题，别的都没事。其实早在2020年就有不止一名网友提出过 Costco 买的双萃精华疑似假货的问题。网友表示，再把从 Costco 买的双萃精华跟室友从医美专柜和免税店买的另外3瓶对比后，发现瓶身的外观、质感和重量方面都有不同，字体印刷位置、粗细和精度，甚至瓶子高度都有明显差异。另外一名网友也说，瓶身的印字和美国百货商店买的确实不一样高，瓶盖很松，上面的印字也比较粗糙。打开一瓶闻了下味道，完全不是专柜卖的产品味道，太可怕，退了。以上就是今天港闻播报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频道，同时也欢迎您点赞、转发、分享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见。